好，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李超老师，欢迎大家来到 YouTube， 还有脸书，还有 Twitter， 跟李超老师一起学习中文。好，各位同学，今天是2022年的5月24号，今天是星期二，我们今天来学习新 HSK 的内容。那这个每天我们都要学习中文，每天都很重要，每天都学习，我们积累我们学习中文的知识，慢慢的你的中文就会进步了，千万不要偷懒。你看理查老师啊，每天都直播，理查老师很努力的教各位中文，所以各位也要很努力的学习中文哦，每天都要学习。好，那么今天有谁来啦？第一位同学北凯小土豆，欢迎。还有春娇阿姨，欢迎萨瓦迪克拉，还有裴静萨瓦迪克拉，还有王和来自奈及利亚的朋友，对不对？欢迎你。还有米磊明格拉巴宋平萨瓦迪克拉，还有我们的 Q Vanda 同学，欢迎。还有 A 呀，欢迎 King 同学。然后春娇阿姨说我分享了，各位同学来上老师的课，记得帮我点赞 OK，give me a thumbs up， 然后分享老师的频道。如果你喜欢老师的视频，欢迎你留言、点赞、关注哦。好哦，伟善啊，好久没看到伟善了哦，伟善晚上好，伟善好久没跟我聊天了耶。好，这位朋友是来自脸书的朋友，我看是谁哦？来自脸书的朋友是 VOA 哦 Ho 啊，你好。还有我们Delia 欢迎，还有我们 Sarah 你好，还有 Sicom 嘿 Sicom， 还有 Lamos 来自巴西的朋友 Lamos 小土豆欢迎，还有我们来自 Assalamualaikum 来自巴基斯坦的朋友 Raymond 你好，好，还有我们的 Christina 来自爱尔兰的朋友欢迎，好 Cartini 嘿雪峰你好，还有 ORN 你好 Assist 你好，还有慧君，还有美丽520的美丽，还有阿能，还有 Simo，Hello Simo， 还有我们的秋安同学。好，那各位同学，我们先来练习数字吧。今天老师太忙了，没有时间跑步哦。今天的跑了几步？6多少？看得到吗？62。今天的数字是62。看不到。好，汉平来了哦，欢迎汉平。今天跑6209。好，今天老师实在太忙了，没有时间。6209。好，各位同学，中文要怎么说6209？练习一下中文的数字哦。好，汉平来了。Hello Teresa， 好久没有看到 Teresa 小土豆了。Hello Teresa，nice to see you。好，6209中文要怎么说啊？Hello Faith 同学，阿能说6209步。秋安6200。我们说200，比较常说200哦。6209步。宋平6200，对，我们常常说200，209步。Assist 6200不是6209哦，不是，是09哦。Assist 写错了。裴静6209，维凯6209，非常好。春娇阿姨6209 ，Delia 6209 ，Sicom 6209步，雪峰6209，非常好。King 6209，王和6209步，伟善6209步 ，Faith 6000。我们比较常说200，200有人说不比较少，我们比较常说200，6209步。好，非常好哦。好的，还有 Christina 6209步，好，我们的 Raymond 6209步。好，
很棒啊！今天老师比较忙，明天要跑多步一点啊，明天要跑多步一点。好 ，OK，Hello Priscilla， 好久没有看到 Priscilla 了。Priscilla 最近比较忙，对不对哦？好，我们来上课吧。今天我们来学习新 HSK 第5集终极词汇。我们今天来学习2个单词。第一个单词吃力，吃力。好，第二个单词池子，池子，池子。好，这2个单词，我们好好学习吧。好，这2个单词啊，第一个单词吃力。各位同学，吃 eat 力，力就是力量 power strength 力量力气，这个力就是力气的意思 your strength your power。 那吃的意思其实在这里比较是这个花费的意思 like it really like power consuming or like take a lot of power， 所以这里的吃就是你要花费很多力气的意思哦，所以吃力是什么意思？吃力就是非常花费力气，你要花费 you need to spend you need to use a lot of power a lot of strength， 你要花费很多力气哦，你要花费很多的力气，所以常常会说吃力的是，吃力的是 like laborious thing laborious matter。 那你也可以说吃力的工作哦，吃力的工作也可以，很常说吃力的工作。那各位同学，怎么样的工作是吃力的工作呢？李威在写论文哦，所以比较忙，没关系，李威比较忙的话，有空再来看老师的课就好了。各位同学，你觉得什么工作是吃力的工作？吃力就是这样的工作 ，this kind of task or work needs a lot of strength, need a lot of energy。各位同学，你觉得 ，Hello Naka， 各位同学，你觉得吃力的工作，哪些工作是吃力的工作？对，好，我们的这个春娇阿姨说，当保姆很吃力，对不对？当保姆是很吃力的工作，又累，很累，很吃力，就是好累哦，要照顾小孩子很累。所以各位同学，当保姆是很吃力的工作。Being a nanny is a laborious and difficult job。如果你要当保姆的话，你要照顾好多小孩子，然后小孩子很调皮，小孩子很顽皮。哎呀，当保姆啊是很吃力的工作。各位同学，粤语听得懂？好，那各位同学，什么样的工作是吃力的工作 ？What kind of job do you think is a kind of 吃力的工作？好 ，OK， 阿能说建高楼是很吃力的工作。好，盖高楼是很吃力的工作。挖洞啊，挖洞怎么样的洞呢？挖很深的洞是很吃力的工作。木匠是很吃力的动作，我觉得是。carpenter 对不对 ？Being a carpenter， 木匠就是你要去刻那个木头，很累，对不对？木匠是。当老师也很吃力，You're right， 没有错。每天理查老师要准备课件，要准备3个小时、4个小时。当老师是很吃力的工作。你觉得什么工作是很吃力的工作？就是很累，会让你觉得很辛苦，每天要花很多时间，这样的工作就是很吃力的工作哦。对，李威说的很好，当一位老师是很吃力的哦，当一位老师是很吃力的。吃力的 opposite 那就很轻松啊，很轻松。
好，如果各位同学你要想说吃力的反义词是什么？吃力的反义词就是很轻松，很轻松的工作哦。吃力的相反词就是轻松 ，easy job。好，雪峰问说，老师很吃力的工作，那什么叫？如果我要 I want to say an easy job， 那很轻松，这个工作 relaxing and easy， 很轻松，很轻松的工作，很轻松的事。英文可以翻译成a piece of cake， 很轻松的工作，很轻松的事情。司机是很吃力的工作，我不晓得耶，我没有当过司机，不晓得。Cikon 说当导游是很吃力的工作，导游蛮累的。我同意 Cikon， 导游是吃力的工作。卖家是什么意思？李威，卖家是吃力的工作吗？当老师是很吃力的啊，那个春娇加个的，当老师是很吃力的 ，emphasizing sentence pattern。佳佳说医生是很吃力的工作。汉平说照顾老人，照顾生病的老人。汉平你可以这样说，照顾生病的老人是很吃力的工作，很好。厨师对 ，being a chef， 当厨师是很吃力的。王和当警察呀，你不是警察吗？王和当警察是很吃力的工作呀，王和你觉得呢？王和是一位警察，对不对？你觉得当警察吃不吃力？理查老师觉得当警察是很吃力的工作呀。当父母是很吃力的工作，体力劳动做苦工都是吃力的工作哦。好，飞行员也是吃力的工作。好 ，OK， 很好啊。打工的人做翻译翻译也是很辛苦的哦。好，劳工的工作很吃力，警察调查工作很吃力，幼儿园老师是吃力的工作，同意。好，对我来说，当老师是吃力的工作，对，好。妈妈，当妈妈是吃力的工作。好，吃力不讨好，等一下我会说哦，等一下我会说裴静。好，我们先往下看。好，那我们吃力的，它是一个形容词，我们可以加上一个名词。这个名词可以是工作，吃力的工作。你也可以说吃力的事，也可以说吃力的运动。这个运动很累，很吃力。好，你可以加个很吃力的工作，很吃力的事情，很吃力的运动。好，我们来做题目。对安先生来说，对安先生来说，好，安先生是一个男生的名字哦 ，Mr. N，Mr. N， 安先生。对somebody 来说，对某一个人来说 ，as far as is concerned for Mr. N， 对安先生来说，好，爬山很吃力，是一项的运动好，运动就是 sport。OK， 那对安先生来说 ，for Mr. N， 你看他很累，对不对？他满头大汗，他流很多汗，对不对？我们中文可以说满头大汗。他爬山爬得满头大汗，就是很累呀。很累很累啊，满头大汗。好，你看安先生爬山之后满头大汗，他都流好多好多的汗了哦。好，卡哇伊你好，哇，玲玲老师来了，欢迎玲玲老师。玲玲老师刚刚有访问一位台湾的德国人哦，住在台湾的德国人哦。好，很棒的一个访问哦。好，维凯，对安先生来说，爬山是一项很吃力的运动。什么叫很吃力的运动？就是这个运动对你来说会花费很多的力气，会让你觉得很疲累，
会让你觉得很累，这样的运动就是吃力的运动哦。好，伟善，爬山是一项很吃力的运动。好 ，say， 对安先生来说 ，for Mr. N， 爬山是一项很吃力的运动。好，裴静，对安先生来说，爬山是一项很吃力的运动。好，爬山是一项很吃力的运动。Very good。好，还有谁 ？Assist。安先生，对安先生来说，爬山是一项很吃力的运动。Assalamualaikum。对安先生来说，爬山是一项很吃力的运动。通常，这个运动如果很吃力，你会流很多汗，你会觉得很累，这样的运动就是吃力的运动哦。好，李宁老师说学汉语、学德语对我来说太吃力了，因为德语太难了，德语真的是很难的一门语言，所以学习德语对李宁老师来说，哎呀，太吃力了，太累了。好，宜兴，爬山是一项很吃力的运动。好 ，Bui， 对安先生来说，爬山是一项很吃力的运动。好 ，Priscilla， 对，爬山是一项很吃力的运动。哇哦，很棒，你们都会了，酷。好，李威，这个是德语吗？这个应该是德语吧？哦，好，我们再往下看。哦，蝴蝶啊，蝴蝶 ，butterfly。好，我们再往下看哦。各位同学，吃力还可以当做副词，它可以 modify the verb， 所以我们可以说很吃力的做一件事情。You can use 很吃力的 as an adverb to modify the verb。你可以用很吃力的来修饰一个动词。modify 就是修饰的意思了 ，modify。我们中文说修饰，我们可以去修饰一个动词，这个有点难哦。好 ，modify a verb， 修饰动词。蝴蝶怎么说 ？Smiling， 蝴蝶 smiling。好，我们可以用副词吃力的来修饰一个动词啊，修饰一个动词。别看太极拳的动作很慢，但是很快就汗流浃背了，看起来是很吃力的武术。很好的句子，弟弟很棒。好，我们看一下这个句子哦。现在老师要请你们用副词吃力的。那位受伤站了起来 ，stand up， 站了起来。吃力的的士兵好，受伤的 means wounded injured， 受伤就是他可能流血了，可能受伤的时候通常会流血，对不对哦？受伤 bleeding wounded injured。好，士兵就是 soldier， 士兵哦 soldier。好，吃力的这里是个副词，站了起来 standing up。好，请问这题的答案是什么？雪峰，那位受伤的士兵吃力的站了起来。好，曹同学，那位受伤的士兵吃力的站了起来。什么叫吃力的站了起来？就是他站起来要很用力，他要花很多力气才可以站起来。那可能他的脚受伤了，所以他站起来是很吃力的，要花很多力气才可以站起来哦。好 ，Sarah， 那位受伤的士兵吃力的站了起来。好的，还有 Bui， 那位不是哪位啊 ？Bui， 你的那写错了。那位受伤的士兵吃力的站了起来。OK， 好，对，吃力的哦，我们用副词吃力的站了起来。
好，还有卡哇伊，那位受伤的士兵吃力的站了起来。宋平，那位受伤的士兵吃力的站了起来。Christina， 那位受伤的士兵吃力的站了起来。OK， 很好，你们都会用它的副词了哦，副词。好，那么我们再往下看。好，下一个我们叫俗语，叫吃力不讨好。吃力不讨好，吃力 once again， 它的意思就是花很多力气去做一件事情。各位同学，吃力，你花很多力气完成了一件事情，做好了一件事情，结果人家说，你做得不好，或者是这么简单都不会做。不讨好的意思就是人家没有给你赞美，人家不给你赞美，人家也没有说你做得很好，没有吃力不讨好就是你花了很多力气完成了一件事情，但是人家不给你赞美，有时候人家还会说你做得不好。哎呀，所以如果理查老师教你们中文好辛苦哦，每天理查老师教你们中文好辛苦哦，结果你们还骂理查老师说，理查老师你教的不好，我不喜欢你的中文课，你中文教的好烂，你中文教的不好。那这样的工作就是吃力不讨好的工作，你做得很辛苦，你做得很劳累，但是呢，大家不会说哇很棒，不会，大家说你做得不好，吃力不讨好。这种工作呀，吃力不讨好的事，吃力不讨好的工作呢，做了也没有人会谢谢你的，做了也没有人会感激你，不会所以这种工作好累哦，这么努力的做，这么辛苦的做，但是大家不会感激你，大家不会说谢谢，不会。这种工作就是吃力不讨好的工作laborious, unrewarding, thankless， 没有人会感激你的，感激就是谢谢，没有人会谢谢你的没有人会谢谢你的。好的，所以各位同学，我们来看看怎么样的工作是吃力不讨好你做得好辛苦，但是人家不会说谢谢，人家不会说谢谢好，我们看一下什么工作是吃力不讨好的工作好，不讨好，警察真是个吃力的工作。好，你像王和是一位警察，对不对？有时候他很辛苦，然后人民还会骂他，你这个坏警察，你这个臭警察，我不喜欢你。警察好辛苦还被骂，这种工作就是吃力不讨好的工作好，凯，警察真是个吃力不讨好的工作，没有错好，阿能，警察真是个 really such a job， 真是个 really is， 警察真是个吃力不讨好的工作，你很努力了，但是没有人赞美你，没有人说你好，没有人谢谢你，真是个 unrewarding job。 好的，警察考外，警察真是个吃力不讨好的工作。好，这位同学1408，警察真是个吃力不讨好的工作好，有很多工作都是吃力不讨好，你做得很辛苦，但是没有人会谢谢你，没有人会谢谢你吃力不讨好吃力不讨好。好的，贝拉尔你好。好，伟善说警察真是个吃力不讨好的工作不讨好吃力不对，我们要说吃力不讨好吃力不讨好。好的，李明老师说谁敢说理查老师教的不好，我打他好的，理查老师的工作不是吃力不讨好的工作，因为理查老师的工作呢大家都支持我，所以理查老师的工作不是个吃力不讨好的工作，因为很多学生都支持
都感激理查老师都跟理查老师说，理查老师谢谢你，理查老师辛苦了，所以理查老师的工作不是吃力不讨好的工作哦。Hello， 大面儿你好。好的，要记起来哦，这个很常用哦，很常用，我们很常说，哎，真是个吃力不讨好的工作，我做的这么辛苦，都没有人感激我，没有人跟我说谢谢，哎，真是个吃力不讨好的工作。好 ，OK， 那么我们再往下看啊。好，我们还有一个俗语很有意思，叫做吃奶的力气。吃奶，对，就是这样，吃奶 ，like eat milk, like actually drink milk. You're drinking milk power. 什么意思呢？吃奶的力气就是全部的力气。小孩子喝奶要很努力的喝奶，对不对？吃奶的力气 means all out effort, all your strength, all your power. 你所有的力气就是吃奶的力气呀， 真的是这个，我们会这样说。而且它没有不礼貌，没有不礼貌，很常用，很常用的一个俗语，很常用的一个俗语叫吃奶的力气。吃奶的力气哦，这样子。什么叫吃奶的力气？就是你全身的力气，你所有的力气。所以我们会说使出 use， 使出就是 use all your power, all your strength， 使出吃奶的力气。你可以说用尽 use up， 用尽吃奶的力气。很努力，你全身的力气都用了 ，you used up all your power， 这个叫吃奶的力气。好，我们常常说使出吃奶的力气，用尽吃奶的力气。OK， 好，不会不礼貌哦，这个不会不礼貌哦。好的，那么各位同学。我们看看我们的考试的题目哦。好，他吃奶使出的力气终于爬上山顶，终于爬上山顶。好，他用了全身的力气爬上 mountain top， 爬上山顶。他用了全 all out power, all out effort。好，那么终于爬上山顶，山顶就是 the top of the mountain， 山最高的地方，山最高的地方叫山顶，山顶哦。终于是什么意思？终于就是 finally， 最后爬上山顶。好，我们的答案是什么？好，米磊。他使出吃奶的力气，终于爬上山顶。他的意思就是这个人用尽全身的力气，终于爬上了山顶哦。好，维凯，他使出吃奶的力气，终于爬上山顶。好 ，Hello Beckley， 你好 ，Delia， 他使出吃奶的力气，终于爬上山顶。吃奶的力气就是全身的力气，全身的力气哦。好，裴静，他使出吃奶的力气，终于爬上山顶。1408使出他吃奶的力气。好，有同学会说，老师会不会不礼貌啊？吃奶不是这不是吃奶吗？听起来会不会 like impolite sounds rude？ 不会，完全不会。你中文说吃奶的力气，不会觉得 offensive or rude， not at all， 不会。我们平常就会这样说，没有问题。A very commonly used expression, so don't worry about it. It's not impolite, it's not rude at all. 我们平常就会用你不用担心会不会不礼貌，不会。好的 ，Lamos 使出吃奶的力气。
使出吃奶的力气。好，很好。好，梅华他使出吃奶的力气，终于爬上山顶。好，好的，很棒。你可以说他使出吃奶的力气，终于把中文学好了。他使出吃奶的力气，终于跑到终点线了。finish line。你可以说他使出吃奶的力气，终于跑到终点线。终点线就是 finish line。你可以说理查老师使出吃奶的力气，终于跑到10000步了。理查老师使出吃奶的力气，终于跑到10000步了。好，他使出吃奶的力气，终于跑到 finish line 终点线了。好，使用吃奶不会，我们都使出比较多。使出或用尽。好，这两个动词比较常用，我们比较不会说使用。好奇怪，不会，卡哇伊不会这样说，要用使出，一定要用使出。好 ，OK， 好，没问题哦。好，我们再来复习一遍这两个俗语。第一个俗语是吃力不讨好，你很辛苦劳累做一件事情，但是做了也没有人会感激你，没有人会说谢谢你，这样的工作就是吃力不讨好的工作。第二个俗语，使出吃奶的力气，就是使出全身的力气，使出所有的力气来做一件事情。OK， 好。对，李威使出吃奶的力气，终于写完论文了。李威使出吃奶的力气，终于写完论文了。好的，我们再看下一个单词，叫做池子。池子 ，pond pool， 池子。好，池子就是水池的意思，水池的意思。好，通常是人工的，人工的 artificial， 通常是人工的 artificial。池子一般是人去盖的池子，人去建造的池子。水池通常是人工人去盖的一个池子。池子人工的。好，我们看一下我们的句子。这池子里养了不少的锦鲤。这池子里养了不少的锦鲤。好，这个养有点是 raise or keep a pet, raise like animals， 所以这个叫养。好，那不少就是很多的意思。不少就是很多的意思。各位同学，锦鲤是一种鱼的名字。锦鲤是一种鱼的名字。鱼的名字。你们有没有看过锦鲤鱼？锦鲤是鱼的名字。有没有听过锦鲤？好，老师问你们有没有看过这种鱼 ？Koi fish， 你们有没有看过锦鲤鱼？很漂亮的一种鱼。有的人的家里，有钱人的家里会养锦鲤鱼。有钱人的家里会有很漂亮的池子。那池子里面会养鱼，通常会养这个英文叫 koi fish， 中文叫锦鲤。你们有没有看过锦鲤？应该有看过锦鲤。好，对，C 说有看过锦鲤。曹同学说有，老师我有看过锦鲤。锦鲤是一种很漂亮的鱼，有钱人的家里面会养锦鲤鱼，而且会养在池子里，会把锦鲤鱼养在池子里。好的，所以我们这个叫池子。好。裴静说有看过锦鲤鱼，有看过这种鱼。对，这种鱼呢，在中国、在台湾、在香港都很常见，常常会看到这种鱼，因为我们华人很喜欢这种鱼，
觉得这种鱼会给你吉祥，会给你喜气，会给你 good luck 哦，这种鱼我们很喜欢养哦。好哦，雪峰家里有锦鲤啊，雪峰你是有钱人 ，You're rich people。雪峰家里有养锦鲤，雪峰你是有钱人哦。好 ，C 控也看过了哦。好的，好，那我们再往下看哦。好，那各位同学，我们说池子，也可以说水池，水池，你也可以说池塘，池塘。那通常是人工的。什么叫人工的？就是人去盖的哦，人去盖的哦。人工的就是人盖的，或人建造的，这个叫人工的，好，英文叫 artificial。好的，池子通常是人工的，就是人 man like man made 人盖的，人去 build 人去盖出来的，人建造出来的这种池子 pond or pool。OK， 好，那池子就是像这样啊，很漂亮的，有没有池子？这个也是池子啊，池子。OK， 好 ，OK。玲玲老师说厉害了，哦，雪峰家厉害了，有养锦鲤，雪峰真是有钱人。好，锦鲤也看过，锦鲤也看过呀，音好像对不对？锦鲤啊，好的，锦鲤比较好看，锦鲤都好丑，而且好凶，对不对？好，那各位同学还有一个叫水蛙，水蛙啊，这个字念蛙，你也可以加个小水蛙，你也可以说小水坑 puddle。你们知道什么叫 puddle 吗？就是有时候啊，各位同学，有时候路上有一些小洞，下雨的时候，那个小洞就会有水，这样的东西就叫做水洼。它不是池子，它是小小的，下雨之后会出现的啊。路上有洞的时候，路上有洞，下雨后洞里会充满了水，这就是水洼啊。好，各位同学，什么叫水洼？水洼就是路上有洞 ，a hole on the road。下雨之后 ，after the rain， 下雨之后，那个洞里会充满了水。这个时候，我们就叫这个东西叫水洼。你也可以说小水洼，你也可以说小水坑，哦，都可以。好，那英文就是 puddle。所以各位同学，这里有2个小水洼，这里有一个水洼，这里也有一个水洼。下雨的时候，这些洞里会充满了水，那我们就可以叫它水洼哦，水洼。好，路上有洞，下雨后洞里会充满了水，这个时候就是水洼哦。好，那这个缅甸的路上有非常多的小水洼，对不对？好，电池啊，对，电池是 battery。我也不晓得为什么电池叫电池OK, yeah, maybe that's a pool. That's a pool full of electricity. I don't know. 各位同学知道什么叫电池，对不对？电池。老师这里好像没有电池。好，电池就是 battery 电池不是池子，电池不是池子，电池是 battery，you know， 电池battery。老师看过娃娃鱼啊，我有看过娃娃鱼啊。好，老师再念一次，池子，池子，水池，水池，池塘，池塘，水洼，
小水洼，小水坑。好，那各位同学，现在要教各位同学很难的一个成语，叫做电池哦 ，battery 电池，池鱼之殃。池鱼之殃是什么意思？好难哦，老师，这是什么意思？好，那池鱼之殃，老师跟你讲一个故事哦。好，这个故事来注意听哦。城门起火了 ，The city wall is on fire。这个城墙起火了，有没有看到城墙上面都是火？城墙起火了哦。In ancient China, there was a city wall on fire. 以前 there was once upon a time 很久以前有一个城墙起火了。那为了灭火，为了要把这个火扑灭 in order to put out the fire， 城墙起火了，人就会很着急很紧张，他们怎么办呢？他们要灭火 put out the fire， 他们为了灭火呢，他们就去取池水，这里有一个池 there was a pool here， 人们就去取 take the water in the pool to extinguish the fire， to put out the fire， 人们就去拿那个池水去救火，去扑灭火，所以他们把这里的水都拿光了，然后去把这边的火扑灭。那水都被人给拿光了，水都被人们取光了，拿去灭火了，里面的鱼会怎么样？池水就干了。The pond was dry because people took all the water to put out the fire. So now the pond was dry. So the fish were all dead. 鱼都死光了，没有水，鱼都死光了。这些鱼好可怜哦。城门起火跟他们有什么关系？城墙起火了 ，nothing to do with those fish。那这些鱼就是池鱼之殃，他们很倒霉，本来没有他们的事情，结果他们都因为一个不相关的事情都死光了哦。所以我们说无缘无故受到牵连。Like you're in trouble with no reason. Okay, you're in trouble with no reason. 好，所以我们说池鱼之殃的意思就是本来跟你没有关系的事情，结果你很倒霉，你也受到了麻烦，你也倒霉了，你也遇到了不好的结果，这个叫池鱼之殃。听得懂吗？老师讲这个故事你听得懂吗？城墙起火了跟鱼没有关系啊，这个城墙起火跟鱼没有关系，但是为什么鱼最后都死光了？所以这个事情就说无缘无故，鱼啊，无缘无故受到牵连死掉了，这件事情跟鱼没有关系，但是鱼死了，鱼好倒霉哦，对不对？对，池子干了就是池子没有水了，所以池鱼之殃的意思就是这件事情跟你没有关系啊，但是你怎么那么倒霉啊？你也受到了牵连，你也遇到了麻烦。好，雪峰说好难。雪峰，那我给你，我告诉你一句话哦。For example， 来，各位同学，我们来举个例子。乌俄战争，你们知道什么叫乌俄战争吗？就是 the Ukraine and Russia war。乌俄战争跟你有没有关系？跟你没有关系，对不对？乌克兰跟俄罗斯打仗跟我们没有关系，但是呢，这个战争造成了小麦短缺，没有小麦了，结果你现在买不到小麦了。这个战争跟你没有关系，这个是乌克兰跟俄罗斯两个国家的战争 ，nothing to do with you。
这件事情跟你没有关系，但是为什么你买不到小麦了？所以你受到了池鱼之殃。这件事跟你没有关系，但是你很倒霉，你遇到了不好的事情，你现在要买 wheat， 你要买小麦，你买不到了，那你受到了池鱼之殃池鱼之殃。好，听得懂吗？好，我问你们，听得懂就说老师听得懂，听不懂就说老师我还是听不懂。所以我们中文说好，听懂就说懂了，好不好？听不懂就说不懂。你现在知道池鱼之殃的意思吗？就是这件事情跟你没有关系，结果呢，你好倒霉哦。你怎么遇到了麻烦？因为这件事情遇到了麻烦。这乌克兰、俄罗斯的战争跟我没有关系，可是为什么我买不到石油了？为什么我买不到小麦了呢？所以你受到了池鱼之殃，你好倒霉哦。懂了懂了，哇，很棒，懂了。所以各位同学，有时候你很倒霉，你遇到一件麻烦的事，可是又不是你造成的，是别人的事情，结果倒霉的是你，那你就受到池鱼之殃。哎呀，跟我没关系，为什么我那么倒霉呀？乌克兰跟俄罗斯的战争又不是我造成的，那为什么我买不到小麦了？所以你受到了池鱼之殃。我们可以说你受到池鱼之殃。对，小麦短缺，短缺就是 shortage， 你可以加上什么什么短缺。我们中文可以说短缺，就是 like a shortage of something。所以各位同学，我们可以说小麦短缺就是买不到小麦了，没有小麦了，你买不到了。好，我们可以说石油短缺 like petroleum， a shortage of petroleum， 你买不到石油了，因为石油没有了，石油很少，你买不到了，石油短缺。电力短缺 a shortage of electricity， you know, no electricity at all， 电力短缺。所以这个就是短缺 means a shortage of something。 OK， 好，老师再念一次英文叫做 to get caught in a crossfire， 就是两个国家在打仗，结果你怎么好像被子弹打到了那个感觉好，中文很简单，说受到池鱼之殃。乌俄战争造成小麦短缺，很多国家受到池鱼之殃，买不到小麦，像印度买不到小麦了很多国家要买小麦买不到了，可是这个战争跟他们没有关系，他们好倒霉，对不对好，懂了，都懂了吗？你们都说懂了，太棒了，都懂了，太棒了。好 ，very good， 都懂了。明龙也懂了我们的这个怎么念的？X 也懂了好 ，OK， 好，那这个成语是 very advanced Chinese idiom。这个池鱼之殃这个成语是很高级的成语。如果你懂了，哇哦 ，you're good，you're really good。受到池鱼之殃，无缘无故受到牵连，我们可以说受到池鱼之殃，跟你没有关系的一件事情，结果让你有了麻烦让你有了麻烦好的，我们可以考试了，对不对？ Quiz time， 第一题，吃力，池子，教他韩文是一件很怎么样的工作？教他韩文是一件很怎么样的工作？好，答案是什么？很好。秋安说他爸妈吵架，然后都对小孩子发火，这个小孩子好可怜受到了池鱼之殃。
父母亲在吵架跟小孩子没有关系，但是父母亲都骂小孩子，小孩子受到池鱼之殃，很棒哦。Hello， 努尔，你好，努尔。阿笑说人力短缺，很好，哇，好棒，人力短缺 like a shortage of manpower， 人力短缺哦。好，维凯，教他韩文是一件很吃力的工作，怎么讲他都听不懂，怎么讲他都不懂那个语法，不懂那个单词。好 ，Bagley 吃力 ，Christina 教他韩文是一件很吃力的工作。好 ，OK， 教他韩文是一件很吃力的工作。Hello Jade， 你好。对，我们的 Kenny 吃力，好累哦，他都听不懂，怎么办呢？好，云龙教他韩文是一件很吃力的工作。好，贝拉尔教他韩文是一件很吃力的工作，很棒。好 ，OK， 没问题哦。我们再看最后一题 ，Last question， 吃力，池子，天气热的不得了，孩子们都在里玩水。天气热的不得了，孩子们都在什么什么里玩水。好，这里的都有点 like all 的意思 ，all of the kid 那个感觉哦。这个都就是感觉全部的小孩哦，这个都就是全部的小孩。好，天气 the weather， 各位同学，什么叫的不得了？Okay, this is a very important grammar point. Adjective plus 的不得了。Very, very important grammar point here. 的不得了 means extremely， 非常非常非常的意思。Extremely， 所以你可以说理查老师快乐的不得了 ，extremely happy。理查老师渴的 thirsty to death。extremely thirsty， 渴的不得了，所以老师喝个水哦。理查老师渴的不得了 ，extremely thirsty，thirsty to death 的不得了 means adjective plus extremely。OK， 天气热的不得了。很热，很热，非常热，非常热。孩子们 ，all of the kids 都在什么里玩水 ？Play with water，play with water， 玩水。对，极了，对，热极了 ，extremely 就是极了的意思，快乐极了，渴极了啊。我累得不得了，王和好累哦，听老师的课好累哦。所以王和累得不得了 ，extremely tired， 饿得不得了 ，Jade 2天没吃饭了 ，Jade 觉得饿得不得了，饿死了，extremely hungry， 饿死了。好，梅华，天气热得不得了，孩子们都在池子里玩水。好 ，Raymond， 天气热得不得了。孩子们都在池子里玩水。好，宋平，哎呀，天气热得不得了，孩子们都在池子里玩水。好，很棒哦。好，大米尔说池子，曹同学池子，好 ，Sharwin 池子，好，我们的慧君池子，好，非常好，都答对了。邱安池子，阿能池子 ，Christina， 天气热得不得了。孩子们都在池子里玩水。我开心的不得了 ，I'm extremely happy， 找到了理查老师的频道。哦，谢谢你。好，好，贝拉尔，天气热的不得了，孩子们都在池子里玩水。哎，懒得不得了，你怎么那么懒呢？要你学习中文，你都不学习，你真是懒得不得了 ，extremely lazy。OK， 好 ，assist 也是说池子。好啦，那各位同学，我们今天学了2个单词：吃力、池子。
我们还学了吃力不讨好，你很努力，但是大家不说谢谢，大家不说谢谢，很努力做，但是大家不说谢谢。还有使出吃奶的力气，使出吃奶的力气，就是使出全身的所有的力气哦。好，池子啊，就一个池子吧，一个池子哦，一个池子。好，用个就可以了，一个池子。好，那么同学们，我们今天就上到这里了。明天我们继续来上 HSK 的课程。哭的不得了，不可以，哭是一个动词，你一定要用形容词。OK， Sharwin， 你要说伤心的不得了。Adjective， OK，adjective plus adjective plus 的不得了 ，OK，adjective。所以 Sharwin， 你不可以说哭的不得了，因为哭是一个动词，不是一个形容词。那你可以说伤心的不得了，或者是难过的不得了哦。OK， 难过的不得了 ，extremely sad， 伤心的不得了 ，extremely depressed。好 ，OK， 那我们明天见，晚安，拜拜。